布莱特尼表示，在麦卡锡，食物是一种珍贵的商品，要获得非常不容易。我们要确保身边所有食物能被完善贮存，一旦失衡，会从爆仓变成饥荒。这种暴殄天物与挨饿缺粮的极端，对荒野生活而言非常不健康。卡莱布一家正忙着解决食物保存危机，全家总动员将所有库存食物拿到屋外。当初建房子的时候，就有设计一个菜窖，本想用来当做免费的大冰箱使用，因为空间很大，我们几乎把所有非即刻食用的食物都放进来贮存。但1年之中，它只能正常存放3到4个月，而剩下时间里，天气太热，无法保持低温。闷热的环境对食物而言就是滋生细菌的温床，我们必须解决这个问题。菜窖位于主屋角落的8角楼底部，深入地下大概1.2米左右。事实证明，这个深度不足以让菜窖常年保持低温。现在里面温度约摄氏8度，8度对食物而言不算低温。若是夏天，里面温度应该会更高，物资更不易保存。所以必须让菜窖做好绝缘，让主屋的温暖不会传向菜窖，导致内部温度上升。只要温度上来，里面保存东西就可能会全灭。这些食物得之不易，点滴都辛苦。如果不趁现在外面温度还低时处理，持续进入夏天，满屋物资腐坏，将是灾难性打击。损失的不仅是金钱，而是这些可以吃1整年以上的存粮。卡莱布拎来2桶2合1喷雾式绝缘材料，要将这菜窖天花板喷上绝缘泡沫，让这里变成几乎不会产生热量传递的空间。每次喷涂厚度大概在2到3公分，先喷1层看绝缘效果如何，如果不够好就再喷涂1层，直到符合需求为止，彻底解决主屋与地下菜窖热量传递的可能。主屋必须温暖，菜窖必须常保低温，里面温度越低，越能有效保存食物。这种菜窖在荒野偏乡是必不可少的设施，它就是天然免费大冰箱，而且不用插电就能常年保持低温。卡莱布表示，荒野丛林生活要习惯解决所遭遇到的困难，必须自立自强，因为你找不到可以帮助你的人，要具有想象力与动手能力，才能从无到有。现在室外气温约摄氏零下12.2度，卡莱布正在裁切镀锌钢板，要用来固定在菜窖墙壁4周，希望内部几乎维持在一定的低温状态。4周金属墙，墙背后是厚绝缘材料，这样菜窖就像内部是一个铁箱，外层又罩有保丽龙的类冰箱装置，目标温度大概恒温在摄氏2度左右。冰箱理想冷藏温度是介于摄氏1.7到3.3度之间。如果菜窖常年温度在这区间，就可以成为理想冷藏状态的贮存区。在荒野偏乡，绝不可能有浪费食物的空间。如果因贮存不当造成食物浪费，这样就真的罪孽深重。打造一个理想的储存食物的空间是你生活的底气，冬天有食物才能活下去。卡莱布有18片这种波浪状镀锌钢板，只要计算裁切得宜，一定够用。全覆盖菜窖是绝对没有问题，一片一片组装上去，千万不能搞砸。麦卡锡所有资源都很稀缺，你想采购的东西都在500公里之外，所以很多时候必须头脑清楚，只要稍有不足，可能前功尽弃。现在开始拼装墙壁，卡莱布是专业建筑工，复杂的主屋外墙都可以独自安装。这种规整的墙壁对他来说更是小菜一碟。考量观点是用最少材料做最好安排。要完成一个工作项目，必须积极行动，不能只有想法而没有做法。尤其居住在文明最后落脚处的荒野偏乡，必须以一己之力，确实动手达成目标。